人家，今天爸爸在杯子里边藏了个好东西哦。什么东西呀？我呀，在杯子底下藏了一个小母牛，它呀正在底下洗澡呢。赶快喝光牛奶，就能看见它了。我和爸爸一起生活到18岁，他有卷曲的松软的头发，有微粗的手指和厚厚的指甲盖，有剃不大干净的胡子渣，有凉凉的耳垂和耳垂中间的小黑痣。